나는 나는 出来干妈真的好累，没好生活。哎，你连眼睛都看不到，快都看到我，超黑的看不到。哎，看得到我的小狐狸，是白的。苦中作乐，好的都在后面。好吃好吃，家，我要去洗澡了，狗狗出发。 나는游戏都没有开，太早来了。我要去找早餐店。哦，这个是什么？还有推荐，去看一下吗？没有人我本来要去前任署拍那个同款，然后但是那个背景只有东西那边可以带过去了，然后我好懒，所以我决定随便找一间。但是我现在先去找